且看今年5月10号的上报的报道，他一配合受访中表达，他其实都是帮赵总统来解决问题。可是我必须说，这个解决的问题，你的原来的结构其实并没有被改变。好，那其第二件事情就是蔡去找了许明伦，这个也是蔡自己承认的。那要处理什么事情？是希望他加快审查的脚步。哦。加快审查脚步，不就是当年的那个结构，当年那个状况吗？是当年叶世文施压给许明文，这是很快火速通过。蔡自己讲的，他说，希望从一个月一次变成加快。后来啊，这个会议总共开了13次，4次预审，9次正式审查。也就是说，从9月8号之后到12月1号这个2个多月的时间，开了13次的会议，赶快把这个东西。也就是在许明文卸任之前，12月1号，这个事情就搞定了。那我只能说，台北市民难道不感到害怕吗？台北市政府的权力在面对这样的一个结构的时候，真的要像柯P讲的所谓要克制吗？这个我很纳闷，为什么用克制这两个字呢？应该是去，因为弊案是当时柯文哲在选举之后很清楚告诉大家，那面对现在北检又证实的弊案，怎么会是用克制的态度来面对？我觉得这个东西。他今天一直讲公开透明，公开透明，可是这真的有公开透明吗？这个是大家要追问、不断追问的问题吗？蔡兆会谈了什么？对，在哪里谈？蔡许会到底谈了什么？敬请锁定《新台湾加油》。